汪小菲首晒和子女同框照，父子同款笑容如复制，大 S 温柔出镜超美。汪小菲大 S 的这段感情从一开始的不被看好，到如今夫妻俩结婚九年依然恩爱如初，儿女双全，一家四口幸福生活令人羡慕不已。不过自从儿子出生后，夫妻俩都很少晒出儿子的照片，汪小菲更是每次晒照都只有女儿小月儿，多次被网友调侃独宠女儿一人。这是汪小菲首次晒出自己和一双子女的同框照，父子三人同框画面很是温馨，小月儿抿嘴笑的模样像极了妈妈大 S， 而弟弟虽然没有看向镜头，但笑的眼睛都弯成了月牙，和爸爸汪小菲的同款笑脸简直如出一辙。除了父子三人的同框，自然也是少不了大 S 的。大 S 蹲在地上抱着小月儿的模样十分温柔，头发扎成马尾素颜出镜，山菜还是一如既往的少女感十足，她亲吻着小月儿的手臂，满满爱意，画面非常温馨。